小伙子来到鲁朗的高山牧场，给你们看一下。高山牧场，大家好啊！今天还有17公里就到那个山顶了，叫设计拉山。不过我就走得比较慢。你看，我现在就在山脚下搭了帐篷，这是我的衣服，晒一下它。这是我的充电板，还在充电，没有电了，不知能不能用，充了0.1%，充不进。帐篷已经搭好了，这里还有水了，你看，一大大的水。今天就用这个塑料布，依然是这样子的造型，拿这根绳子绑进去，扎在这里，就不用棍子撑着了。不过这里是路边，很吵哦，特别的吵哦，不知今晚能不能睡个好觉哦。你看我的小伙子还这里晃悠悠的晒太阳，他的眼睛好红。你看乌拉，红彤彤的眼睛，你看看对不对？晒得好不好玩？今天晚上就这样子了，水也难搞哦。这里山脚下都没有河水，不知道怎么挤出水来。那边应该有一些可以化水的，这水也不多。水的话，那边应该有一滴一滴的，到时候慢慢装起来吧，没办法了。今天没有水了，我得把我的铲子拿出来凿冰取水啊！把我的铲子拿出来。铲子已经拿出来了，找点水吧。放这里。我的铲子，必备小铲子，就是这个时候用上可以用了。好的，淋上。这个是冰镐的地方，这个是铲子。搞定了，走，拿着冰镐锅，一起去弄冰了。走吧，带着我的铲子镐拿去弄冰找水吧，结冰了，结冰了，结冰了，走走走，弄冰去。没办法，这里这个下水道有这个冰河。你看，看到没有？这里有冰啊，可以找这个冰。这个冰有点脏，要把上面那层凿掉它。这个冰很硬，这里的干净一点。这里的不过很脏，冰水哦，很脏的这里。就把这个凿出来吧。我去，钻紧，没办法，脏也要用啊，脏也要过滤上的。哎呀，糟糕，这个铲子都不行，不行，这里的冰太硬了，弄不了。去，不行，太硬了，再寻办法吧。太硬了，这个冰，这个铲子几十块钱不怎么行，搞不动这个冰，我们再另想办法吧。凿冰计划宣告失败，现在我们继续找，就找到了这个地方很滑，我们走上去，很滑，走不上去。
要走到这个边缘上去走。上面有水，找到水了，上面有水啊！就这里吧，还凿这么辛苦的冰，在这里打水吧。水是脏了点，不过还能用。不过这里的水好脏啊，你看，脏兮兮的，这个也喝不了了，好脏。这个工具太劣质了，不行，早就要买个好一点的。这个在紧张的时候掉链子，都裂开了，这都裂了，没什么用了。这个铲子，把这个水。就拿这个水吧，这么脏，用这个水吧。我去，太滑了这里。哎呀，去，这个铲子太垃圾了，都弯成这样子的，不爽了啊！糟糕，帐篷都压成这样子，怎么这么多烦心事啊？今天，哎，烦了。把它扶起来吧。今天真是倒霉透顶了，单车又倒了，什么都倒了。现在就弄点水吧，弄一点水吧，把这个脏的弄掉，把这个干净的弄上去吧，只能这样子，没办法了，倒霉透霉，今晚上就这样子吧，倒霉今天。脏了，其实脏了。你看我的小耳机又在这里干嘛？又在这里晒太阳，你看它，对对，整天晒太阳。今天晚上就这样子啦，准备煮饭睡觉，每一天日复一日。